同学你好，欢迎同学选修《宪法入门基本权利篇》这门课程。我是主讲老师朱中一，来自苏州大学王建法学院。今天我将讲述一下基本权利的主体。我国宪法第二章名称叫《公民的基本权利和义务》。难道享有基本权利的主体只有公民吗？外国人和无国籍人能否享有基本权利？法人能否享有基本权利？既然基本权利的最为重要的主体是公民，又如何理解公民与人民是一回事吗？显然，这些问题都值得探讨。通常认为，基本权利的主体可分为一般主体、特殊主体和特定主体。一般主体通常是指公民，特殊主体通常是指法人和外国人。我国宪法使用的概念是公民的基本权利，这表明基本权利的主体首先就是公民。在我国，公民是基本权利的一般主体。我国宪法第33条第三款规定，凡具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国籍的人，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也就是说，国籍是确定公民资格的唯一条件。只要具有中国国籍，就是中国公民，就享有宪法所规定的基本权利。我国与世界上大多数国家一样，国籍的取得有两种方式。第一，出生取得。对于出生取得国籍，我国采取的是出生地主义和血统主义相结合的原则。我国国籍法规定，父母双方或一方为中国公民，本人出生在中国，具有中国国籍。父母双方或一方为中国公民，本人出生在外国，具有中国国籍。但父母双方或一方为中国公民并定居在外国，本人出生时即具有外国国籍的，不具有中国国籍。父母无国籍或国籍不明，定居在中国，本人出生在中国，具有中国国籍。第二种，加入取得。我国国籍法规定，外国人或无国籍人愿意遵守中国宪法和法律，并具有下列条件之一的，可以经申请批准加入中国国籍。第一，中国人的近亲属。第二，定居在中国。第三，有其他正当理由。我国不承认中国公民具有双重国籍。被批准加入中国国籍的，不得再保留外国国籍。定居外国的中国公民自愿加入或者取国外国国籍的，则自动丧失中国国籍。值得注意的是，在我国，公民与国民、人民这几个概念有所不同。在含义上，国民与公民这两个概念并没有区别。新中国成立后所制定的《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共同纲领》中使用的就是国民这一术语。但从1953年制定的选举法开始，我国用公民取代了国民这一称谓。1954年宪法正式使用公民概念，用来表示一般的基本权利主体，一直沿用至今。对于公民与人民的区别，一般认为在性质上，公民是一个法律概念，表明在法律上的地位，而人民是一个政治概念，表明国家权力的归属。在形式上，公民是个体概念，用来指个人，而人民是集体概念，用来指集体。在范围上，公民的概念的外延大于人民概念。公民是指所有具有中国国籍的人，而人民在1954年宪法中是指工人阶级、农民阶级、小资产阶级和民族资产阶级。现在我国宪法中的人民指的是全体社会主义劳动者、社会主义事业的建设者、拥护社会主义的爱国者、
拥护祖国统一和致力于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爱国者。对于基本权利的特殊主体、外国人以及特定主体、妇女、儿童、老年人、残疾人、少数民族、被告人及其权利，我们已经在前面做了专门的讲解，这里就不再赘述。在此，我重点讲讲基本权利的一类特殊主体，即法人和其他组织。为什么法人和其他组织可以成为基本权利的主体呢？在民事法律关系中，公司等法人组织可以成为权利和义务的主体，因为法人也是一种可明确界定的个体。从基本权利的发展过程来看，基本权利中的一些政治的、经济的和社会的活动，通常需要借助于多数人的团体的参与才能够实现。从自然人享有基本权利的条件来看，法人和其他组织可以作为基本权利的主体的依据，是法人和其他组织活动的结果，是由自然人承担的。因此，宪法基本权利依据其权利的性质，也可以适用于法人和其他组织。法人是否可以成为宪法上的基本权利的主体，取决于法人的性质，也取决于各类基本权利自身的特性。一般来说，对于财产权或其他一些经济自由权，法人可以成为其主体。而像生命权、生存权等基本权利，其权利的自身特性决定了只有自然人才可以享有。法人也不能成为选举权和被选举权的主体。宪法规定的基本权利可以根据基本权利的内容和性质，确定基本权利是否可以为法人所有。本节课，我们主要讲解了基本权利的主体问题。通过本节课，我们认识到基本权利的主体可分为一般主体、特殊主体与特定主体。一般主体就是公民，特殊主体包括外国人和无国籍人、法人和其他组织，特定主体则包括妇女、儿童、老年人、残疾人、少数民族和被告人等等。特别是关于一般主体，我们知道国籍是确定公民资格的唯一条件，用于表示个体概念的公民不同于用于表示集体概念并作为主权归属主体的人民。同学们，今天的课程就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